快乐，给我美梦，让我沉醉嘉年华，所有人沉醉嘉年华。哈梅尔会治愈这一切。不，哈梅尔不会对我们做这种事，他在保护我们。带来污染的是别的东西，那不是哈梅尔。不，这就是哈梅尔。哈梅尔就在这里，乐园不能终止，我们所有人都会保护他，保护哈梅尔的嘉年华。恐惧，苦痛，你们为什么会在那里？回来，我们要保护哈梅尔。保护哈梅尔，保护嘉年华。哈梅尔想要那个女人。越来越多了，可以打破幻境，我会保护哈梅尔。反正你也救不了他们，你只有一个人，无力战斗，无力对抗。
对了，你也来就好了，你也加入游行，跟我们一起沉浸嘉年华，就能再见到他们了。这就是哈梅尔的仁慈，他也会治愈你，让你不再孤独，乐园就是他的愿望。好，你懂什么？哈梅尔在为我们跳舞，我们要保护他，我们在保护嘉年华。一起坠入地狱，不好吗？记得我了，是我，哈梅尔，我是哈梅尔呀。你说的对，还不是，他不让我出来，他总要我回去睡觉。可我也想跟他跳舞，想跟大家一起快乐，我也想要大家的爱。不要紧，我马上要自由了，亲爱的，我会来你们身边，我来爱你们，我给你们真正的乐园。我无处不在，我才是黑环的主人，这里是我的狂欢。只是个幻影，被设定好的执着。哈梅尔舍不得他们受苦，他会永远跳下去，直到终结。吗？真可怜，明明只剩你一个人了。